1分钟前，我收到了一条短信，上面说3小时后将会出现丧尸，倒计时2小时59分。短信不知道是谁发过来的，我攥着手机，朝着门口的人摇了摇头，对不起，今天不营业，我是这家小超市的员工，老板娘已经失联了15天，我不确定我收到的信息是真是假，犹豫着拿出手机看了看余额，3万5，这是我去年打工攒下来准备交学费的钱。我咬了咬牙，还是拨出了一个电话，打给了给超市送货的商家。李哥，我是振兴超市的小怪，能不能麻烦你送汤货过来，越快越好，清单一会发给你。挂了电话，我在超市转了一圈，清点库存，米面合起来有50袋，各种口味泡面30箱，香肠卤蛋一整个货架，还有各类零食和饼干。超市里的库存还有不少，如果只是我一个人的话，撑上半年都可以。唯一的问题就是所有人都知道这里是间超市，如果丧尸爆发，丰厚的物资必定会引来麻烦。我思考了一会，翻出斧头和梯子，准备拆了门口的招牌，而李哥的货车就在这时开了过来。咋回事啊，小怪？你们这超市不干了吗？那你还让我送货干啥？我愣在原地，不知道该怎么说。如果说是丧尸要来了，肯定会被当成疯子。我说我们老板要扩建，打算装修一遍囤些货。李哥并没有怀疑，走过来跟我闲聊。你要的那些棒球棍、斧头什么的可真不好找，费了我不少时间。我下的订单将李哥的库存直接清了一半，他心情不错，而我却根本笑不出来。如果那条短信是假的，那我现在的举动简直就是疯了。我让李哥把货搬到了2楼仓库。这栋楼有3层，我平时就住在2楼，3楼空着。这期间放在口袋里的手机一直在震，不停有短信进来。倒计时2小时58分，倒计时2小时21分。过去40多分钟，我就收到了40多条短信。如果是恶作剧的话，哪有人这么顾自？眼见货物就要卸完了，我还是忍不住问了一句：“李哥，你相信世界末日吗？”咋了？世界要爆炸了？不是，是病毒蔓延，丧尸围城。哥，如果没啥事，这几天还是少出门吧。哈哈哈，你们这些大学生天天胡思乱想些啥玩意？是不是学习都学傻了？见他不信，我也没继续说了。李哥走后，我把超市大门锁了，卷帘门也放下，甚至搬了不少石块堆在门口，让这里看起来像荒废已久的闲置店铺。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我又打车去了药店，顶着店员奇怪的眼神，几乎搬空了整个药店。回到超市，现在除了我住的地方全都堆满了物资，矿泉水、方便面、盒装鸡蛋，甚至是火锅底料。我感觉自己疯得不轻。我本不该相信这种短信，可半个月前老板娘也曾说过相似的话。接下来可能有点麻烦，没事少出门。在那之后他就音信全无。这时手机震动，我掏出来一看，快没电了。我赶紧在超市里翻出数十个全新的充电宝，因为无父无母，倒也不需要担心其他人的安危。倒计时还有20分钟的时候，我打开电视，这时还没有出现半点异常，外面依旧阳光明媚。又过了一会，当钟表指向数字12时，窗外一道惊雷响起，天突然黑了下来。我赶紧趴在窗边打开窗户，却什么都看不见，但街上的声音却很清晰。靠，怎么突然天黑了？怎么回事？是日食吗？看着不像啊！我去，你咬我干什么？街上尖叫声响成一片，有人开启手电筒查看。我也是这时才看清下面的情况，一个女人正把一个男人按在地上拼命撕咬。我捂着嘴赶紧关上了窗户。丧尸真的来了，丧尸真的爆发了。热搜榜赫然写着天突然黑了，丧尸爆发。还有各地网友的评论：我跟爸妈一起逛商场，但他俩刚一出门就疯了似的开始咬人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我现在躲在厕所不敢出去。我靠，世界末日来了，我还在上着班呢。那些人好像变成了丧尸，大家都躲在屋里别出门。在往下刷时，页面只有一片空白，而那个提前告诉我丧尸爆发的短信也没了动静。我放下手机，随手抓起鸡腿吃了起来。不管怎样，我得活下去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发现断网了，跟外界完全失去了联系，街上也看不到任何活人。就在这时，我听见窗户有一阵细小的敲击声，我警惕地凑近窗户，将窗户拉开一条缝，窗外突然出现一张脸，吓了我一跳。站稳才看清是个女孩，两只手抓着窗框，紧紧贴着窗户，朝我比着口型。你别怕，我是好人。谁家好人会爬别人窗户啊？本着不想惹麻烦的想法，我把窗户关了回去。等等，求求你救救我吧，下面全是丧尸，我真的没地方去了。而且你不想知道丧尸是从哪里来的吗？我可以告诉你。我愣了愣，他看起来像是认真的，又是从外面过来，说不定真知道点什么。这女孩娇小瘦弱，在外面肯定没有自保能力的，况且我储备的物资不少，支撑两个人存活也绰绰有余。我想了想，把她放了进来。谢谢，要不是你我就死定了，早知道我也来超市工作了。等丧尸病毒结束后，
我一定会让我爸妈报答你的。了解后知道了女孩叫茉莉，就住在超市旁边那栋楼。昨天看我在拆招牌，知道我只有一个人，所以趴着外墙就爬了过来，想找点吃的。他并不知道丧尸是从哪里来的，只是想说服我给他开窗。我真的没地方去了，我爸妈都出国了，家里就我自己，你不要赶我走。你放心，我不赶你走。现在外面这种情况，我让你出去就是送死，我可做不出这种事。简单闲聊后，我将我那间卧室留给了他。我抱着枕头去了1楼打地铺，顺便从窗户盯着街上情况。窗户贴了单向膜，丧尸看不到里面，并且丧尸见不到活人的时候，就靠在墙边一动不动，跟尸体毫无区别。靠近傍晚的时候，一辆军绿色的越野车开了过来，打破了街上的死气。丧尸听见声音，朝着那辆车围了过去。车里下来几个人，人手一把斧头，动作娴熟的开始砍丧尸。围过去的丧尸动作笨拙，几乎没有还手之力。我趴着窗户隐隐感觉不对劲，这些丧尸行动好像变迟缓了。原来你也发现了。昨天还不是这样的，我昨天看见他们为了吃人，能把一辆车门掰开。确实，之前这些丧尸行动还很灵敏，全力抓人的时候，就连穿上切尔西都躲不开。现在怎么成了土豆，想怎么砍就怎么砍？那群人杀完附近的丧尸，就走到对面小卖部开始踹门。里头的人给老子听着，识相的赶紧开门，不然就砸门了，到时候可别想活命。这群人握着斧头，明显是来抢物资的。对面百货的店员我见过，都是一些小年轻。出于恐惧，没想到真把门打开了，我只能眼睁睁看着店员倒在他们脚下。茉莉被吓得连连后退，我赶紧捂着她的嘴，怕她发出声音。末日之下，人可比丧尸可怕太多了。我把卷帘门放了下来，不愿再看到这种场面。可就在放到一半时，外面突然天黑了。前一秒还慢吞吞的丧尸像是打了鸡血，动作十分敏捷，他们斧头都还来不及挥动，就被丧尸扑倒在地。我忽然明白，丧尸应该怕光，在光照下虽然不会失去行动能力，但反应却会变慢。那些人似乎也发现了这一点，大声喊着开灯，快开灯！奈何丧尸数量太多，又没来得及开灯，都被丧尸撕成了碎块。我离开窗边打算去睡觉，却看见茉莉一脸惊恐的表情指着百货的2楼。我看过去，发现2楼竟然亮着灯，从身形勉强能看出是个小孩。他打开窗户往外求救，旁边没有家长陪着，显然是走投无路了。他一个人太危险了，能不能救救他？只有一个小孩，吃不了太多东西的，我还可以少吃点。茉莉用力抓着我的胳膊，我问她太阳还有多久升起？还有13个小时。等不了13个小时了，跟我来。我跟茉莉制定了一个计划，现在天黑，丧尸活动能力极强，硬闯过去肯定不行。我在超市找出蓝牙音箱和强光手电筒，丧尸视力不好，对声音却很敏感。我让茉莉顺着窗户爬回自己家，再用音响放歌，把这条街的丧尸都吸引到一个地方。小心点，等天亮你就爬回来。茉莉点点头，她虽然瘦，动作却很灵敏，5秒钟不到就爬了回去。随后歌声从旁边响起，此曲一出，整条街都充斥着开团的氛围，丧尸飞速聚集过去，但他们不会爬楼，只能围着声源打转。接下来该轮到我出场了，我背上事先准备好的包，拿着手电筒和斧头出了门。我不敢停留，锁好门后拼了命的朝对面楼跑去。进了大楼，刚好撞见一个准备去练习篮球的丧尸。虽然丧尸被手电的光影响动作僵硬，但我毕竟是第一次面对丧尸。短暂犹豫后，心一横，挥着斧头砍了过去。丧尸倒在地上，我迅速找到小孩所在的地方，快开门，我是来救你的。话还没说完，他就把门打开了。你的爸爸妈妈呢？屋里就你一个人吗？叔叔受伤了，爸爸妈妈还没有回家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捕捉到了他话里的重点，受伤的叔叔，难道是被丧尸咬了吗？小男孩领着我进了卧室，我看见床上躺着一个人，一身军装，左边手臂被缠了起来，还在往外渗着血。兄弟，你是人是丧尸啊？还活着吗？我是对面楼的，看到小孩在阳台，怕出事才过来看看。他察觉我并没有恶意，把小男孩支了出去，然后告诉我，我刚杀的那只丧尸就是小童的爸爸，他上周刚退伍，打算就在附近找份工作，暂时在小童爸爸这里住几天。可天黑那天，街上的人都成了丧尸，只有待在屋里的人才逃过一劫。那你这手臂是？我自己砍的。什么？我一脸震惊，大致能猜出来，他是为了护着小童，结果被咬了，但为了不变成丧尸，自己砍断了胳膊，而现在他还好好的躺在这，说明这个方法奏效了。我将背包里的食物全都倒了出来，面包、矿泉水、螺蛳粉应有尽有。大哥有点吃惊，你哪弄来这么多食物啊？我说我末世前在超市工作，他也就没有再问了。
我把食物分给了他们，然后跟他们说楼对面的超市有足够的物资，现在离天亮还有10个小时，天一亮我就带着你们过去。两人都同意了。我走到窗边跟茉莉打了声招呼，音响停止了放歌，丧尸又漫无目的的开始游荡。第二天一早，我确定丧尸行动变迟缓后，带着一些必需品出了门。陈哥不愧是退伍军人，虽然少了一只胳膊，但灵活性和爆发力都甩开我几条街，应付迟缓的丧尸完全没问题。我们很顺利的穿过了街道，但就要到达门口的时候，不知道哪里飞出来一个花盆，直奔着陈哥脑袋砸去。我大喊小心，陈哥慌张的躲开了，但也被好几只丧尸围在了中间。此时另外2只丧尸也朝着我这边扑了过来，我急忙用行李箱挡住，又要护着孩子，其他丧尸趁机咬了过来。可这时忽然出现一只脚，将丧尸踹飞了出去，足足有2米半的距离。我愣了几秒才发现竟然是茉莉。还好赶上了，你们没事吧？你怎么会这么厉害？他有点不好意思地说，他学了10几年的跆拳道，很快丧尸就被我们清理干净，我们安全地回到了楼上。可我却怀疑人生了，满脑子都是陈哥一斧头一个丧尸，茉莉一脚就是2米半的场景，而我面对丧尸却什么都做不了。其实我也不是故意瞒着你的，我妈说了，不能和男孩子讲我打人很厉害，不然会找不到男朋友的。哎呀，别发呆了，先想想陈哥和小童住哪吧。也是，茉莉住在2楼，1楼堆放的东西又太多了，连打地铺都只能睡下2个人。没事的，我们随便找个地方能睡就行。那行，小童还小，要是着凉生病了更麻烦。我忽然想到了3楼，3楼虽然空着，我也有钥匙，但一直是老板娘的私人空间，我也从没上去看过。但现在这种情况，再加上老板娘失联了，我也顾不上这么多了。我一个人来到3楼，这里装修比2楼华丽很多，一个客厅3个房间，其中2个是卧室，剩下1个被密码锁锁着。我犹豫了一下，输入了4位数字1102。门锁居然咔嚓一声开了，密码是老板娘生日。我兴奋地打开了门，可下一秒我却被震惊的差点昏倒。只见这是一个完全封闭的房间，而墙壁上整整齐齐挂着的竟然全是枪。丧尸爆发第5天，老板娘给我留下了一间超市，而我却在楼上发现了一间武器库，手枪、步枪、冲锋枪样样不缺，甚至连重型机枪都有。尤其是放在正中间的那几个植物，虽然外表平平无奇，看起来弱不禁风，但是却散发着恐怖的气息。可是这些东西不是违禁品吗？老板娘到底是什么人？这时我注意到桌上放着一个信封，上面写着怪诞亲戚，是老板娘的笔记。难道她早就知道我会上楼？她又想告诉我什么呢？带着疑问，我打开了信封，第一句话就是：傻小子吓坏了吧？这都是模型，我也就是个手办爱好者，良好公民不犯法的。我心里五味杂陈，就眼下这状况，就算满屋子真枪我也不会害怕啊。你既然进来了，那大概率已经出事了，那些丧尸恐怕也出现了。小超市就留给你，至于能活多久还看你的本事。不过你性格善良，多半撑不过1个月，你也不用谢我，我也是受人所托帮你一把。不过你小子居然真的记得我的生日，不会是喜欢我吧？要不是以后实在太危险了，我还真有点舍不得你。短短几行字带给我的震撼却不小。根据信封上的内容，看来老板娘还活着，而且以后还会更加危险。老板娘说是有人请她帮忙照顾我，那个人跟发短信提醒我的是同一个人吗？我把信封收了起来，锁上了房门，暂时不打算把这消息告诉茉莉他们。3楼有2间卧室，正好可以解决陈哥住宿的问题。我把他们叫了上来。3楼的卧室像是特意准备的，床上用品一应俱全，倒是省了不少麻烦。客厅里阳光照了进来，陈哥坐在窗边擦斧头，茉莉在整理衣物，小童追着楼下翻出来的遥控小鸡满地跑。末日下这场面竟有几分温馨，但没多久就被陈哥打破了。小乖，刚才在楼下，你看没看到那个花盆是从哪儿来的？对，花盆差点忘了，回来时明明一切顺利，却忽然砸下来一个花盆，差点团灭。会不会是风吹的？不会，没这个可能。先不说当时没风，就算是意外，那花盆的角度也不可能这么准。我只隐约记得花盆是从楼顶掉下来的。突然我恍然大悟，不好，楼顶上有人！大家都被吓了一跳。茉莉，你看好小童，
陈哥，你带着斧头跟我去顶楼看看，我们这片楼的房型都差不多，楼顶可以爬上去看风景。而在3楼楼道有个梯子，连着上楼顶的小门。我跟陈哥此时就站在梯子下面，能清晰的听到楼顶传来断断续续的脚步声，以及刻意压低的说话声。陈哥小声的朝我比着手势，有人在敲门。我心情沉重的点点头，我早该想到了，那天囤货动静太大，除了茉莉肯定还有其他人注意到了。那些人明知道我这有食物却不来求救，而是撬门，恐怕是想直接杀人霸占物资。陈哥抬手扶着墙梯尝试着爬上去，我看着陈哥受伤的左手，虽然他是退伍军人，但应对不灵活的丧尸还好，如果对方是同样灵活的人肯定很难对付，尤其是我们还不知道对方的人数是否持有武器的前提下。刚说完，陈哥就从梯子上摔了下来。陈哥苦笑的摇了摇头，我把他从地上扶起来。楼顶传来叫骂声，似乎是撬锁的进度不佳。我突然想到了一个计划，陈哥，敌人在明我们在暗，咱们不用爬上去，就在这里等着他们下来，到时候杀他们个措手不及。陈哥，你拿着这个，这是给你的。那你呢？我随便就行了。选好武器后，我跟陈哥、茉莉3人在3楼埋伏了起来。那些人在楼顶选择撬门进来，而不是正面硬刚，说明心存忌惮，一定会趁着天黑等我们都睡着后再来偷袭。我看了一眼时间，距离天黑还有3个小时，足够用来吃饭了。我搬出一箱食物，美滋滋的大吃了一顿，而楼顶那几人已经饿得前胸贴后背，想来肯定好几天没吃饭了才会来抢物资。然而就在这时，意外发生了，天居然提前黑了，比之前又早了半小时。一到了晚上，街上的丧尸又开始活跃起来。再这样下去，天亮的时间会越来越短，我们生存的压力也会越来越大。现在还不是说这个的时候，注意，楼顶已经开始有动静了。我们3个立马紧张了起来，死死地盯着通往楼顶的梯子，因为实在太过安静了，连呼吸声都很明显。5分钟过去了，楼顶依旧没有人下来。茉莉紧紧地握着手上的远光灯。接着又过了10分钟，我听到咔嚓一声，有人顺着梯子爬了下来。茉莉，快打开手电筒！强光猛地亮起，照得他们睁不开眼。我清晰地看到一共有3个人，其中2个人已经下了楼梯，还有1个在楼顶。他们身材壮硕，平均年龄超过了30岁。等眼睛习惯灯光后，疯了似的扑了过来，手里的菜刀每一下都奔着致命位砍去。这几个人早就动了杀心。陈哥虽然身手敏捷，但以1敌2明显有点吃力。茉莉把远光灯塞进我手里，也加入了战斗，场面十分混乱，但我还是看得出陈哥和茉莉处于劣势。这时候楼顶上那个也已经下了楼梯，准备加入战斗。我大喊一声，都给我住手！我掏出提前放在口袋里的手枪，把手里的东西都放下，不然我现在就开枪。别开枪，年轻人别冲动，我马上放下武器。大哥别信他，持枪违法的，他拿的肯定不是真枪。被他说中，我心里咯噔了一下，但我清楚这时候拼的就是心态，我越镇定，他们就越没底。你们可以试试，你们只看见我囤物资，但有没有想过原因呢？连丧尸病毒爆发我都能提前预知，区区一把枪，我怎么可能弄不到？你凭什么杀我们？你错了，我不会杀你，这样太血腥了，我只会打伤4只扔到楼下喂丧尸而已。说完后，我还做事把枪口对准了他的大腿，他瞬间吓白了脸，立马扔了手里的菜刀。大哥，我错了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今天都没打算来的，都是他们非要贪你的物资。你到底在胡说什么？我先弄死你个废物！这几人内斗了起来，陈哥和茉莉趁机制服了他们。你是怎么知道丧尸要爆发的？还囤了这么多食物，说出来让我死个明白。短信的是在没有弄清楚原因之前，还是先不说吧。我并不知道丧尸会爆发，之所以囤这么多食物，是因为双11马上要到了，超市需要囤些货。那你这枪呢？是哪来的？我把茉莉带到一旁，偷偷告诉她是模型，因为这几个人心思不正，我们找绳子捆上，把他们扔了出去，自生自灭。解决了这几个人，后面的这几天倒是平静了许多，天亮的时间也从原来的12个小时缩短到了8个小时，但好在8小时后没有再继续缩短了。茉莉坐在窗边晒太阳，但突然她慌张地把我们都叫了过去。你们快过来看！这是怎么回事？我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。现在是白天，原本丧尸应该在光照下行动缓慢才对，而现在丧尸却全都聚集在了一起，绕着街道从街头跑到街尾，前面还有一个领头的丧尸。这难道是尸潮吗？领头的那个丧尸好像有点奇怪。我仔细盯着那丧尸观察了一会，发现他根本就不是丧尸，而是个人，浑身穿得破破烂烂，身上抹满了丧尸的内脏，一边跑一边在喊着救命。我们将他救了回来，他也告诉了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线索。谢谢你们，要不然
然我刚刚就死了，太可怕了！离我最近的那大姐缠我身子，只蹬我屁股毛啊！要不是我躲得快，差点就被她得手了。你冷静一点，你穿成这样是要去哪里？家里的食物被我吃完了。我听说商业界有个庇护所物资充足，还有人把守，但是想要获得他们的庇护，除非有黄金或者药物交换，不然就得杀掉10个丧尸才能进入。我想利用丧尸内脏掩盖自己的气味，杀掉10个丧尸，但是被发现了。你说的那个庇护所能收容多少人？据说商城的地下仓库特别大，几千人去1年都吃不完。我在一旁没出声，其实早该想到，这么大的一个城市，大大小小的超市商城数不胜数，幸存者的数量肯定也不少。丧尸病毒虽然会传染，但是他们怕光，只要提高警惕也并不是没有办法对付。那些活下来的人聚集在一起收集物资，自然就形成了所谓的庇护所。而他们提出的条件也很容易理解，丧尸刚刚开始爆发，黄金不会随着货币体系崩塌而贬值，而药物则是必需品，有人聚集的地方必然需要药物。至于杀丧尸，则是为了证明自身武力值，没有物资也没有武力值的人就是废物。庇护所当然不收，这个庇护所的头目比我想象的要理智。你慢点吃，别噎着了。谢谢你，单身20几年，还从来没有女生对我这么好过，我太感动了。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叫我阿杰就行了，也可以叫小胖。你先去洗个澡，身上的味道臭死了。因为没有多余的房间，小胖就跟我住在一起。在他洗完澡后，我问他是从哪听说那个庇护所的存在。乖蛋哥，这是我的秘密，你别跟别人说。其实我是从网上看到的。你胡说什么？现在到处停电，你怎么上网？我没胡说，就拿咱们现在普遍使用的4G 网络来说，就是一种移动通信方式。这里边最重要的就是基站，它负责进行手机信号接收和发送。之所以断电会影响信号，就是因为基站的备用电池耗尽了。而我在丧尸爆发前自己组装了一个小型基站。一系列专业词汇听得我有点反应不过来。刚开始还觉得他留在超市会是个累赘，但现在来看，他的专业知识以后会用得上。所以你的手机现在还能上网吗？可以，但是其他人没有信号，充其量只能浏览之前的消息，没办法跟其他人联络。太好了，让我看看。他背对着我从裤裆里掏出了手机和基站。你为什么要把基站放在裤裆里？乖蛋哥，不要在意这些细节。我接过手机，发现左上角有个小小的2级标识，点进同城广场。果然看到了几条在断网之前发出来的消息，大多都在追问发生了什么情况，只有其中一条引起了我的注意，说避难所已经求救成功，救援很快就到，想要前往基地避难的人速来。有人来救援，那咱们是不是都可以得救了？我没说话，反而觉得没那么简单。我们所在的区域占地面积虽然不大，但临近大学城，人口密集，丧尸数量也不会少。而最重要的还是交通瘫痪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哪怕装备精良，要带所有人去基地避难，依旧是天方夜谭。你们在看什么？有个避难所说已经向外求救了，准备展开救援。那还等什么？咱们赶紧过去吧。陈哥本来低头磨着斧头，这时却突然出声反驳：一般的救援不会有这种情况，不会强行聚集幸存者，而是区域封锁，防止扩散。言外之意就是这个庇护所在撒谎。骗人的，那他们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为了聚集幸存者，如果按他们所说避难所物资充足，完全没必要将幸存者聚集起来，肯定有所图谋。差点被他们骗了，说不定就是为了诱骗我这种纯情少男才设下陷阱的。咱们还是别去了，就待在超市养养花打打游戏挺好的。都丧尸爆发了，你还有心思玩游戏？不过我总感觉这个避难所不简单，不仅有网络，还想聚集幸存者。最重要的是发帖时间是1个半月之前，丧尸病毒爆发的第3天，在大多数人都还在忙着惊慌失措的时候，他却建立了避难所。要么他天生理智适应能力极强，要么就是跟我一样提前收到了丧尸爆发的通知。我打算去那个避难所看看情况，你们谁要一起去？这个避难所不是图谋不轨吗？为什么还要去？我有点东西想确认一下，如果你们怕危险，也可以留在这等我回来。超市物资充足，比起庇护所安全得多，我没理由让所有人都陪我一起冒险。我跟你一起去，那个庇护所是有点不对劲。我跟叔叔一起去找爸爸妈妈。我也一起去。去那里会很危险，你一个女孩子还是留在超市更好。那怎么行？你才跟陈哥练习了2天半，篮球都打不好，还想打丧尸，真出了事，陈哥得护着小童，我不在旁边谁来救你？那我呢？我也打不过丧尸，小姐姐你是不是也得保护下我呀？你吃那么多有什么用？丧尸都打不过，还好意思说？出发前，我们准备了一些药物和手电筒，因为不想暴露超市的位置，背包里只装了一些泡面香肠。你把这个带上，别让人看见。
还有不要单独行动。庇护所里不是没有丧尸吗？都是人还怕什么？我没说话。末日来袭时最恐怖的往往并非天灾，而是塌陷的社会制度和疯狂的人心。现在离天黑还有6个小时，陈哥和茉莉打头阵清理街边落单的丧尸，想要不暴露物资进入庇护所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带着丧尸头过去。小童别乱动，乖乖站着。病毒爆发这么久，我也总归得学会杀丧尸，不然只会拖累队友。虽然很难，但克服恐惧后也能勉强杀几只丧尸，分散陈哥和茉莉的压力。可是没想到小胖那边却出事了，他手里的刀子刺中丧尸却没能拔出来，只能手无寸铁的被丧尸一步步逼近。而小童此时站在原地变成了活靶子。陈哥想要救人，但因为被丧尸围住没法脱身，他急得红了眼。情况危急，我冲上去护住小童，但是没能躲过丧尸，被他一口咬在了胳膊上。队友赶紧过来杀死了丧尸。茉莉伤心的擦着眼泪，以为我没救了。陈哥举起斧头就要砍断被咬的那只手，我立马拦住他，掀开手上的衣袖。不用担心，还好我带了快表，丧尸刚好咬在表上，我捡回一条小命。可还来不及庆祝，附近的丧尸又围了过来。陈哥让我们几个先走，去找个安全的地方，丧尸留给他来杀，一会再来找我们会合。我没有反驳，这里离避难所太远了，如果天黑之前到不了，处境会更加危险。我制造动静引走了一部分丧尸，减轻了陈哥的压力。一边走我一边留意街道两边。突然我有了主意，2点钟方向是车库，卷帘门放下一大半，丧尸关节无法弯曲进不去，我们迅速躲了进来，将卷帘门完全放下。丧尸在外面鬼哭狼嚎，但好在我们暂时是安全的。我从背包里拿出一瓶水，几个人分着喝了。接着我起身观察车库的环境，这个车库不小，靠里停着一辆崭新的小轿车，或许买回来还没开几次，丧尸就爆发了。墙边还有一些置物架，放着各种工具以及汽油。末日里汽油可是抢手货，一罐汽油就能换一个笑话。茉莉在一旁翻找着，突然大叫一声，我走过去发现地上躺着一具尸体，看样子是饿死的。为了防止他变丧尸，我用螺丝刀刺穿了他的大脑，接着在他的口袋里居然翻出了车钥匙，还有一部手机。我把手机给了小胖，毕竟只有他有网络。我们坐在地上短暂休息。小胖说，如果丧尸能够吞噬进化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我们会不会也进化出超能力？我让他别瞎想，这又不是小说，现实中就不要想了。丧尸听觉灵敏，听到我们在讲话，又开始哐哐的撞门，这样一直下去会吸引更多的丧尸。陈哥恐怕没法跟我们会合。我看着一旁的车，突然有了一个妙计，虽然不知道能不能生效，但总得试试。我将汽车启动，然后小心翼翼的把车开了出来，刚好横着停在车库门口，跟我预料的差不多，正好把门堵得严严实实。茉莉好奇的问我要干什么，车横着放也开不出去啊。我说一会就知道了。接着我在货架上找了几根铁丝，把斧头往扫把上缠，一切准备就绪后，我让小胖把卷帘门打开。他虽然不知道要干嘛，但还是照做了。开到一半时，我让他停了下来，果然跟我想的一样，丧尸头被卷帘门顶住，下半身又被车挡着，根本没办法进来。我拿着改装加长后的斧头直接对着丧尸脖子一顿收割，我哈哈大笑，小胖和茉莉人都看呆了。我去，乖蛋哥，你这是卡巴哥啊，拿丧尸当小怪打。小胖看着手痒，跃跃欲试的把斧头接了过去，一斧头横出去，倒下一片丧尸，玩得不亦乐乎。茉莉担心的走过来问我，这应该也撑不了多久吧？他的担心是对的，小轿车本来就低，丧尸尸体又倒在地上，随着尸体越来越多垫高之后，丧尸脖子的位置也跟着升高了。如果再把卷帘门往上推，丧尸可能就会爬进来。现在离天黑还有2个小时，陈哥还没有过来，不能再等了。我们把卷帘门放下来，开始商量对策。天黑之后，丧尸的战斗力翻倍提升，所以绝对不能待在外面。我刚才看过地图了，庇护所就在附近，我们现在有车，开车过去半个小时绰绰有余。我刚才在门口做了个记号，陈哥应该能看到。我们是在这等他过来吗？不等，我们直接去接他。现在车库外面全是丧尸，陈哥就算到了也进不来。在车库里翻一下，把有用的都带上，半小时后去接陈哥。丧尸爆发1个月，大家都在逃亡收集物资，而我们却在收集丧尸头颅。围着一辆红色皮卡车跟丧尸绕圈，被斧头割下来的头颅直接掉进皮卡车里。收集的差不多后，我们开着车往避难所的方向赶。半小时后，我们进入了避难所的范围。这里很明显的就是丧尸数量少了不少，一路上也没看见几只。很快我们找到了避难所大门，一辆白色的集装箱卡车停在商场门口，后门敞开，有人坐在里面聊天。
看见我们来了，立马跳下来，拎着棒球棍，一脸凶悍的逼近。你们是干什么的？我说我们是来投奔庇护所的。其中一人指着车胎说：“你们打算用这辆车来交换吗？”不是，我们杀了丧尸，有足够的丧尸头颅来交换。没错，末日里想要进入私人的庇护所，就必须拿有价值的东西作为交换，或者杀死10个丧尸证明自己的实力。他们毫不在意地看了一眼装满丧尸头颅的皮卡车，随后把视线落在了茉莉身上，眼里是遮不住的猥琐。茉莉下意识地躲到了我身后。嘿嘿，庇护所不收女人和小孩，你跟着这个小白脸也没用，还不如求求我们哥俩，我们心软就收留你。你们在网上贴出消息的时候，可没说不收女人跟小孩。那又怎样？有本事你现在就走啊！门口的争执声音不小，商场的人听见声音跑出来看热闹，其中就有女人和小孩。看来这只是他们瞎说的。果然没猜错，这个庇护所的存在可没有看上去那么善良。不过在没有弄清楚避难所的情况前，还是不应该得罪他们。我强撑着笑脸说，他们2个需要上缴的物资或者丧尸头我们会负责的，还请大哥好心放我们进去吧。男人扫兴地退回了集装箱，转头跟另一个人说：“大头，你带他们去见老师。”这名叫大头的在前面带路，路上还不忘吹嘘几句：“你们来这避难算是找对地方了，庇护所里有水有电，只要你有足够多的扑克牌，别说不愁吃穿，就是给你台电视看球赛也不是问题啊。可惜我的那台电视早坏掉了。”你说的扑克牌是什么意思？嘿嘿，你们以后会知道的。好嘞，麻烦大哥带路了。呵呵，你小子还挺会来事。这2个人负责看门，定然没有多少话语权。他们口中所说的老师才是大人物，可是为什么要叫老师呢？难道庇护所的管理者是个老师吗？几分钟后，我们来到了庇护所内部，看到这里的场景，我愣住了。他们将商场原本的服装店、饭店，甚至奶茶店全都换了摆设，改造成了一个个房间，里面放着床，有些还挂上了门帘。房间里有男有女，都好奇地看着我们几个。更加不对劲的就是，商场里的自动扶梯居然还在运行。怎么回事？都停电这么久了，这电梯怎么还能用？不光是电梯，灯还有各种电器都是有电的。这里的场景根本不像是避难，反而更像是安家过日子。跟着电梯上楼，我发现这里一共有8层，每层的情况都差不多，只有第7层不一样。除了一家家具店，其他地方都被木板挡住了。大头把我们带到了家具店门口，跟我们说：“老师应该还在休息，你们就在这等。”我们等了差不多20分钟，门打开了，里面却出来一个女人，身材高挑，一身红裙，脸上带着精致的妆容，跟眼下满是丧尸的氛围格格不入。她随意的扫了我们几个一眼，冷淡的说：“进来吧，老师在等你们。”今天是丧尸爆发的第45天，我躲进了一家庇护所，没想到这里的物资食物需要杀丧尸来交换，一个丧尸头可以换1张扑克牌，而1箱泡面就要20张扑克，1箱矿泉水20张，1袋香肠5张。老板，你这香肠保熟吗？你是故意找茬是不是？我看着手里的64张扑克牌，这是我来庇护所之前用1车的丧尸头换的。目前自己背包里还有一些鸡腿面包，应该能撑一段时间，但是还没有地方居住。我看了一眼价目表，租一间服装店居然要40张牌，这意味着得杀40个丧尸，但比起食物确实算不上贵。你们买不买？不买走开。靓仔能便宜一点吗？你这卖的也太贵了，丧尸哪有这么好杀？你们买不起是你们没本事杀丧尸。去，别在这烦我，制定这价格的不是我，而是庇护所的管理者。庇护所的管理者我见过，是一个穿着唐装的男人，每张扑克牌上面都有他的专属印章，相当于庇护所的货币。大家都需要杀丧尸来换取物资，不然会被赶出去。我手上有足够的牌，我用40张牌租了下来，又换了半箱泡面，半箱矿泉水。租下来的服装店在3楼，货架上的衣服和模特都还在。末日来袭时，这些东西根本没人要。我们进入后立马锁上门并拉上了窗帘。简单收拾后，我们将房间分成了2个区域。茉莉是女生，单独住一边，小胖在屋里翻出来一个热水壶，刚好可以拿来烧热水，解决了睡觉的问题。刚兑换的泡面和水也送到了门口，还贴心的给我们送了几副碗筷。累了一天了，我们坐在桌前吃着泡面面包。没想到杀丧尸可以换物资，早知道把车库那边割下来的丧尸头都带上了。有钱难买早知道，况且来之前倒也不知道庇护所的情况。我们人多，1箱泡面也吃不了多久，还是得想办法出去杀丧尸。杀丧尸哪有这么简单？我们开车来的路上，越靠近庇护所，丧尸越少，很明显都被庇护所里的人杀了，拿来换物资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想再杀丧尸就得去更远的地方，但天亮时间有限，如果天黑之前赶不回来，处境会非常危险。
而且我们也不是真的需要庇护，摸清楚庇护所的情况，我们就回超市去。大家点头答应。可就在这时候，忽然有人敲门，陈哥警惕的探头查看。陈哥是谁呀？刚才没见过，是个男的，戴眼镜，身高在1.75米左右。你好，我就住在你们隔壁，看你们刚住进来打个招呼。见他没有恶意，我们打开了门。男人微笑着递过来一瓶老干爹，他说丧尸爆发前他家是开杂货铺的，庇护所里有个规定，自己出去找到的物资得上交一半给庇护所，自己可以留一半下来。虽然末世前老干爹随处可见，但现在这状况，一瓶老干爹的价值可不便宜，他肯定有别的目的。我直接开门见山问他有什么事直说。我听说你们有车，能不能？原来是想借车，对不住了，现在油确实不好找，所以车不外借。说完就准备关门，男人急了伸手挡住。不是，我不借车，只是想跟你们结盟一起找物资。我知道有个小超市，位置隐蔽，还没有被人发现，但有点远，得开车才能把东西带回来。我给你们带路，东西分给我一点就行。看他不像骗人，我们把他叫了进来。你说的那个超市在哪？既然位置偏僻，那你是怎么找到的？乖蛋哥，你看他身材瘦弱，一看就不擅长打架，更不会去远处杀丧尸，更没有理由能发现一个偏僻的小超市。小胖说的确实有道理，为了安全，我们还是问了一些问题。他说那家超市就在他们小区，因为无照经营，所以没有挂招牌，就藏在住户楼里。基本上都是小区住户购买，知道的人少，其他疑问他都真诚的一一解答了，我也消除了怀疑。最终我和陈哥决定跟他走一趟。今天是丧尸爆发的第46天，食物只剩下半箱泡面、半箱矿泉水以及几个快过期的面包。幸运的是，我们发现了一家隐蔽的超市，藏在小区里，还没有被人发现。我们准备第二天跟着避难所的李东把食物运回来。简单准备后就早早睡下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被陈哥叫醒，门口李东和他的妻子已经早早在等候。第一次见到李东的妻子，看着年纪不大，26岁左右，五官并非令人惊艳，但胜在气质娴静温柔，手里端着2份餐盒，米饭小菜一应俱全。你们起的也太早了吧？怕你们来不及吃饭，我们提前准备好了，路途遥远，如果不嫌弃的话，对付几口吧。我接过餐盒，发现还热着。李东夫妻住在隔壁的小吃店里，想来肯定是有厨具做饭。谢谢嫂子，谢谢李哥。不碍事，我家这口子胆小，今天还得多麻烦二位把他给安全的带回来。一定，那我们2个收拾收拾，半小时之后出发。哟，姓李的，这小白脸就是你找的靠山吗？快别折腾了，还不如跪下来叫我一声大哥，我帮你照顾老婆。嘿嘿，至少不用讨好一个连毛都还没长齐的小白脸。李东紧紧攥着拳头，气得双目通红。庇护所的物资来源是靠杀丧尸获得的，导致武力为尊，自然会出现刘虎这类丑恶的人。旁边那个小白脸，你看什么看？李东气得咬牙切齿，但看见刘虎把火气转到我身上，还是担忧的压下了怒火。算了，他们人太多，咱们会吃亏的。李哥没事，你在一旁保护好嫂子。陈哥，咱恐怕得在车上吃饭了。哈哈，没事，车上吃还能观赏丧尸，也挺好。对面的那个，我真想众筹送你一面镜子，不然你看不到自己那张脸，却能到处恶心人，实在是太不公平了。我看你是活腻了。刘虎气炸了，挥着拳头就冲了过来，但还没看清我的动作，就被匕首抵住了脖子。他的小弟想来帮忙，却被李哥一斧头拦住了。之前闲的没事就跟陈哥学了2天半的擒拿，也明白了真正的战斗讲究的是干净利落，一招制敌。这肌肉男看似强壮，但行动莽撞，一看就不懂招式，只是在健身房里练出了一身蛮力。果然，当他喉咙上抵着一把刀的时候，肌肉男立马吓傻了，浑身发抖。庇护所里不许伤人，你要是真杀了我，老师会把你赶出去的。哦，是吗？我只是被赶出去，而你丢的是命，你要试试看吗？我轻轻用力，在他脖子上划出一道血痕。别，大哥，我错了，饶了我吧。你做错了事，我也不跟你计较，但至少得给人家道个歉吧。是，您说的是，对不起，以前是我鬼迷心窍冲撞了嫂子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给你道歉。其实也不至于，你快起来吧。解决了刘虎等人，我嘱咐小胖看好茉莉和小童，李东妻子也暂时待在我们这里。然后我和陈哥一人背了个双肩包，拿着一把武器和干粮出了门。我开车，李东坐在副驾驶指路，陈哥在后排吃饭。路上丧尸渐渐增多，2个小时后，我们来到了藏有超市的怪诞小区。丧尸爆发不过才1个半月，
这里就已经荒废，地上随处可见的残肢断臂和腐烂的躯体，拦路杆被直接撞断丢在路边，丧尸无目的的游走。显眼的超市也早已经被扫荡完了，所幸这间隐蔽的超市没有挂任何招牌，从外面看就是一间普通的房间，但撬开门后却别有洞天。超市整洁，东西摆在货架上井井有条，还有一间仓库里面几乎装满了货物，这些物资足够我们吃上几个月了。为了避免其他人也找到这里，我们一箱一箱的把物资全都搬上车，准备运回庇护所，但很快车就装满了。我灵机一动，翻出几张床单铺在地上，将食物通通放在上面，做成一个接一个的大包裹，再拆了货架，只留下最底下有滑轮的一层，接着用绳子系在车后的横杠上，最后把打包好的物资放上去，就这样直接拖回庇护所。超市的物资几乎全被我们拿上了，有米面、香肠、罐头，还有一些调味品。我虽然不抽烟，但还是把打火机和香烟带上了，这些可是很好的交换筹码。李东好奇地问我为什么不多跑几趟，非要一次性拿清。我告诉他我们只有一次拿物资的机会，因为方圆几百里但凡显眼的超市都被搜刮了一遍，我们能拿到这批物资最大的仰仗就是位置隐蔽，一旦我们拿了一次物资回去，立马就会有人跟踪我们，想要分一杯羹。李东恍然大悟，物资很多，我们回去时速度慢了不少，但好在安全无恙的回到了庇护所。守门的两人见到我们一车的物资，甚至连车顶都捆了一大包，震惊的目瞪口呆，就差流口水了，因为东西太多，庇护所里的人都跑来围观。我们三个在一旁等着庇护所的人清点物资。很快，大头领着一群人急匆匆地赶了过来，中间穿唐装的就是庇护所的管理者。老师，就是他们，这些物资都是他们带回来的。从庇护所建立以来，你们还是第一个一次性带回这么多物资的小队，而且我记得你们两位是昨天才加入庇护所的吧？今天就带回了物资，这样的情况更少见。我礼貌地笑了笑，想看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李某惜才，诚邀二位加入庇护所的搜寻小队，一天的工资有200张扑克牌，两位应该不会拒绝的吧？搜寻队是庇护所里最高级别的小队，由老师专门挑选最有能力的人加入，负责搜寻物资。小队里有退伍军人、武术教练，据说还有黑帮。当然不光是只有武力高的人才能加入，那些造出发电机为庇护所发电的教授、智者也包括在内。虽然表面上叫搜寻小队，但他把智力、武力最高水平的人都约束了起来，为自己所用，分明就是他用来统治的私人军队。找物资李东也有份，但这人看都不看李东一眼，很明显是冲着我跟陈哥来的。他到底有什么目的？见我没有回应，他倒也没有催促，只不过他身后的壮汉全都向着我们一步步靠近，压迫感倍增。陈哥伸手想要拿斧头被我拦住了，现在打起来根本没有胜算，我只能暂时答应他。早就听说搜救队的待遇让人眼红，一直想加入，只是没人引荐。现在老师有意邀请，我们当然不会拒绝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他一走，围观的人群也散了不少，只有一直跟在老师身旁的红衣女人还在，眼睛上下打量着我跟陈哥，意味不明。陈哥，你说他该不会是看上我了吧？我们带回来的物资太多，就算上交了一半给庇护所，剩下的数量也足够我们吃上几个月。李东说他只拿1/4就够了，但我还是分了一半给他。回到服装店，几个人开心的归置物资。突然刘虎有事找到我跟陈哥，老师让我来通知你们，明天搜寻队出任务去找物资，12个小时之后去会议室开会。难道你也是搜寻队的？那当然了，我可是金牌教练，卧推350，一般情况下没人打得过我。上次是小哥你太厉害了，我一时没有察觉，所以才换我带到了，就不耽误小哥休息了。刘虎的声音不小，屋里的茉莉等人也能听见。听说这附近的物资能找的都找回来了，明天肯定要去更远的地方，如果白天回不来就危险了。没事，先吃饭吧，反正还有12个小时才开会，如果到时候发现状况不对，咱们就开溜离开这里回超市去。12个小时很快就过去了，我跟陈哥拿上武器来到会议室集合。这里没开灯，大厅聚了40-50人，墙上挂了面投屏，能清楚的看到投屏上是一张地图。而当我们得知今天的任务后，我跟陈哥当场惊呆了。这是丧尸爆发的第47天，避难所里10几个人聚在一起商讨着什么。领头的人指着地图上的一处地方说道：据情报，这是一间拥有大量物资的仓库，仓库里约有50人，其中老人和小孩占大多数，成年男子不足20人，依靠我们的兵力绰绰有余。我跟陈哥对视了一眼，没想到接的第一个任务居然是要抢夺别人的物资。不过想想也是，在末日爆发的几天里，
附近的物资早就被大家抢完了，想要存活下去，只能抢其他人的物资，只是不知道会怎么处理仓库的那些老人和孩子。陈哥压低声音询问一旁的人：你们抢了物资，那原来物资点的人怎么办？当然是杀了，一群没本事的懦夫连物资都守不住，难道还带回来供着吗？那人说的漫不经心，满是对人命的轻视。陈哥两眼怒火，但估计眼下状况只能恶狠狠地盯着他。看什么看？等会把你眼睛挖出来！他特意提高音量威胁陈哥，不少人都看了过来。正在开会的老师也注意到了动静，询问怎么回事。老师，新来的正义使者想替天行道，恐怕要给那些死的老头老太太报仇。老师见状朝我俩走来，眼神冰冷，却并没有指责，而是笑着说道：二位恐怕有些误会。误会什么？你们没有杀人抢物资吗？你们两个的正义感我也十分敬佩，但你们可有想过，眼下这次丧尸爆发其实并非偶然，物竞天择优胜劣势本来就是自然进展的一项过程，丧尸出现就是一次筛选，那些身体健壮武力有优势的就是胜利者。两位能在丧尸爆发中存活下来，自然也是聪明人，我想你们能懂我的意思吧。虽然他搬出进化论强行解释，但我也清楚目前的状况不适合撕破脸皮。我说既然这样，那个仓库里的人能活到现在，自然也有其过人之处。如果向庇护所寻求庇护的话，您也不会不接收吧？他虽然很不情愿，但当着众人的面，他依旧挂着伪善的面具。那是自然，不过接收他们可以，但住处却不能免费提供。庇护所里大家都是用物资和劳动来换取食物住处，他们也不例外。答应了接收却不提供住处，这样一来，那些人没有物资和住处，跟换了个地方等死又有什么区别？好一个偷换概念！但我们已经逼他留下了几十条人命，若再提出反对，恐怕自身都难保。我拦下了不满的陈哥，最终跟随搜寻队向着那个仓库进发。庇护所派了2辆集装箱卡车，每车都有20人，而老师并没有一同前往。开了1个半小时后，我们到达了仓库。陈哥递过来一根棒球棍，说是出发前的道具，人手一根。仓库周围一点声音都没有，门前整洁的地面表明这里确实有人居住。附近丧尸嗅到活人气味，纷纷围了过来，但还没等我和陈哥动手，其他人早就挥出几棍清理了丧尸。卷帘门从里面锁住，想暴力打开并不容易。其中一人带头走进仓库，用力拍打着卷帘门。里面的人听着，我倒数10个数，再不开门，后果自负。然而10个数数完，门依旧没开。他愤怒地骂了几声，举起棒球棍开始砸门。都给我砸！我就不信今天砸不开这个破门！众人一听，全都围了过去，开始砸门。虽然人多，但仓库是防盗门，足足砸了半个小时，门也只是出现了凹陷，根本没有破碎的迹象。如果天黑之前还没有把门打开，我们就危险了。夜晚加强的丧尸会把我们撕成碎片。我走上前说道：不如让我试试。就你怎么试？给里面的人下跪，求人家开门吗？周围响起零散的嘲笑声。按照你们的攻击频率，最少要砸上5个小时。考虑到你们的体力时间可能更长，老大要求速战速决，拿到物资就回去。如果天黑之前回不去，责任你来承担吗？独眼思考了一下，好，那你来，我倒要看看你能想出什么办法让他们主动开门。他们停下了砸门的动作，退了出去。我这才朝着仓库里面的人大声说道：我们来自商业街的庇护所，商场地方很大，物资充足，收容了很多寻求庇护的人，你们人数不多，如果想要安全，最好跟我们走。说完后，周围一片鸦雀无声。里面好像没有动静啊，小白脸，你这计划好像也不怎么靠谱啊。我没理他，继续朝里面说道：你们这里虽然有食物，但你们人多，总有吃完的一天，而且周围的大小商场早被搬空了，你们连寻找物资都成了难题，不如加入我们，大家一起想办法活下去。这句话说完，里面终于传来一道低沉的声音：你们真的只是来救人的吗？并不是，我们这次来主要目的是搜集物资，救人只是顺便。我们有2辆车，40个人，全都是壮年男子，都携带武器。仓库里的物资你们是绝对守不住的，至于你们愿不愿意投奔庇护所，可以自行选择。你干什么？为什么不说是救人骗他们开门？独眼显然对我说的话十分不满。把你的手放开，想要动手吗？我陪你打。好啊，小坤崽子！独眼眼看就要跟陈哥动手，但就在这时，仓库大门响动，卷帘门打开了。站在门口的男人虽然没拿武器，但浑身的气势却不可小觑，显然就是刚才跟我说话的人。而仓库里面铺着一片被褥，10几个男人肩并肩，把老人、孩子还有女人护在中间。
怪不得仓库里老幼居多，却能安然无恙的活到现在。你好，我叫怪诞，是名囤货 UP 主。周成是名医生。门既然开了，独眼只能被迫压下怒火，不甘的瞪了陈哥一眼后，开始指挥人搬东西。仓库的物资数量称不上多，但难得的是竟然有一整套净水器和水泵。这东西在这用不上，但搬回庇护所却是个宝贝。有了老师的命令，独眼等人只是听话的搬运物资，并没有动手。周成见我们没有伤人，也指挥他的同伴开始帮忙。人多干活也快，东西很快就装上车，只剩下最后那套沉重的净水器。剩下的活不多，大多数人都靠在车上休息，懒得再动，只剩下3个人合力去抬，却没想到出了意外，净水器重心不稳，眼看就要砸到底下的人。周成立马上前抱住那人一起躲开了，这才没有被沉重的净水器砸到。可惜的是净水器裂开了几道口子，不知道还能不能用。我们把净水器和水泵搬上了车，开始启程回庇护所。回去的路上，刚才被救的大头凑了过来，一个劲的感谢周成出手救他。周成笑着说道，自己是医生，不会见死不救的。我和陈哥就在一旁听着，并没有拆穿他。净水器运得好好的，怎么会突然倒了？恐怕这是早有计划的。如果他什么也不做，回去后庇护所可能会以此刁难他们，但救下来后不但让人家欠他一个人情，日后也不会故意欺负他们这群人。这么缜密的心思和身手绝不只是医生。几个小时的车程，我们终于回到了庇护所，正准备卸货时，却被看门的独眼拦了下来。等一下，你们这群人不许进。他手指的是仓库里带回来的那些人。我早就知道庇护所没那么容易接纳他们，这些人中有一半人根本没有杀丧尸的能力，对庇护所来说就是累赘。你们一张扑克牌都没有，房子都租不起，凭什么进庇护所？周成疑惑地问道，什么是扑克牌？陈哥叹了口气，凑过去跟他解释了庇护所的物资都需要靠扑克牌来兑换，而必须杀丧尸或者劳动才能获得扑克牌。经过了净水器一事，大头有些不满地站了出来，他们物资都被搜救队带回来了，为什么不能换成扑克牌？你这么不讲理，小心我去找老大，叫你吃不了兜着走。独眼听到大头要告老大，可依然毫不在乎。大头还是太天真了，不让这些人进庇护所很明显是老大亲自下的命令，只是没有自己出面而已。这些人是我带回来的，我肯定不能放着不管。于是我走上前对独眼说，那你们的意思是只要他们租得起房子就能进去庇护所？你想要干什么？你别管我干什么，我就问你行不行？见我咄咄逼人，独眼心虚的往楼上瞟了一眼，才试探着点头，应该可以吧？那事情就解决了，我会借扑克牌给他们。我把之前那次用物资换的扑克牌都拿了出来，塞进周成手里，有50多张，虽然不多，但用来租房子肯定是够的。现在他们有能力租房子了，你们也没理由再拦着他们。独眼虽然不情愿，但还是让开了一条路。我带着周成去物资交换处租房子，剩下的人把车里的物资卸下来。等一切办妥后，周成拿着房子的钥匙才缓缓开口，你想让我做什么？据我所知，扑克牌在庇护所就等于物资，非常珍贵，你没必要帮我们。我反问他，你身手不错，不管投奔哪个庇护所都能活得很好，为什么要带着那些老人和孩子拖累自己？情况危急，既然有救人的能力，又怎么能视而不见？巧了，我的想法跟你一样，但问题是有些人不这么想。末日来袭恰好满足了一部分人的野心，人命物资都成了棋子，用来满足自己的私欲。我扫了一眼顶楼装修豪华的家具店，说道，我帮你确实有目的，但也只是想救下更多人，你可以选择加入我们，或者明哲保身都没关系。他犹豫了许久，才低声说了句，我考虑一下。回到避难所，茉莉和小胖早已经把饭菜准备好了。我们住的这家店没有厨房，茉莉说是借用了一下隔壁的厨房做的。我们坐在一起，把外出这段时间发生的事跟茉莉、小胖说了一遍。这个避难所水太深了，恐怕他们根本就没打算联系军队来救援，而是故意把我们聚集起来给他工作。太过分了，乖蛋哥，那我们赶紧走吧，回去我们的小超市，那里的食物够我们吃好几年了，总比在这里给人家打工好啊。没用的，这里离超市并不远，他们外出搜刮物资，迟早有一天会搜刮到超市去，他们人多势众，就靠我们几个不可能对付得了。没错，如果我们偷偷离开，被避难所的人跟踪的话，超市就暴露了。按照避难所的性子，是不可能再让我们进避难所了，而是直接杀掉。那要怎么办？只有一个办法，我把自己的想法跟大家说了一遍，大家分头行动，一定要小心。
不要被人察觉出来。说完后，我搬着一箱泡面和一些面包香肠往周成他们住的地方走去。他们用我借给他们的扑克牌租下了一间珠宝店，这里家具不多，没有能拿来拼凑床的东西，但好在地方够大。他们把柜台推到角落，把被褥并排铺在地上打地铺，倒也比之前在仓库好得多。我把食物放在门口，敲了一下透明的玻璃门。周成拉开窗帘，见我在门口有点惊讶，他叫其他人继续收拾自己走了出来，从兜里掏出一支烟递给我。我摇头不用了，他见状也没把手里的烟点燃。我本来也不抽的，但有些事不抽烟似乎挺不过去。我没有出声，就在一旁静静等着。我骗了你，我不是医生，我以前是开武馆的，有个妹妹，她跟我们一起逃到仓库，那时候管事的不是我，青壮年要去找物资，女人、孩子、老人留下做饭洗衣服。那天轮到我跟兄弟们去找物资，我不应该把她一个人留下，她连自保能力都没有，那些人全都是禽兽。我回来的时候连尸体都凉透了，是割腕自杀。她给我留了一封信，要我救救仓库里的其他女孩，我把那些人都嘎了，一个不留，只剩下老人、孩子还有女人。我跟武馆的兄弟们一起护着他们，也算是圆了小婷的遗愿。我一时语塞，没想到会揭开他的伤疤，简单安慰几句后，我转头离开。他却突然抬头说道：我加入你们，我知道这个避难所是什么情况，要不是你帮我，我们恐怕早就被杀了。虽然不知道你想做什么，但只要不是昧着良心的事，我跟兄弟们都会全力支持你。我嘴角露出微笑，计划的第一步完成。丧尸病毒爆发第60天，外面下雨了，因为是特殊时期，并不清楚雨水有没有别的影响，所以大多数人都不敢出门，躲在庇护所里。我跟陈哥也是第一次有时间能去地下停车场看看。小胖因为去过，所以由他给我们带路。他边走边说，避难所有2种发电方式，一种是靠太阳能板，但是想要给避难所这么大的区域供电显然不够，另一种则是地下停车场的人力发电。你们看，这就是人力发电。当看到眼前一幕时，我跟陈哥当场惊呆了。丧尸病毒爆发第60天，外面下起了黑色的大雨，我们谁都不敢出门，生怕出什么意外。因为下雨，避难所的太阳能板没办法使用，只能靠另一种发电方式，那就是人力发电。只见一片空地上整齐摆放了100多辆动感单车，是健身房常见的型号。但跟健身不同的是，单车的动力部分都被一根铁杠杆连在了一个同步转动的设备上，几乎所有单车上都有人在骑，旁边还有不少人靠墙坐着，应该是在等。陈哥好奇问道：这是怎么实现发电的？我也感到疑惑。这时小胖凑了过来，这其实就是高中物理学的安培环路定理，你们难道不知道吗？我愣在了原地，默默向高中物理老师道了个歉。你们也是来干活的吗？没想到周成他们也在这，他的那些朋友站在单车旁边，远远的朝我们摆了摆手，应该是在感谢我上次送给他们的食物。我就是觉得好奇，所以来看看。你们要在这找活干吗？是的，我们人数不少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不过没想到忽然下雨，来干活的人翻了好几倍，怕是一时半会排不上。他把我们拉到角落，压低声音说：你们打算杀了那个人，控制整个庇护所吗？他问得太直接，以至于我被吓了一跳。但见附近都是3两成群在聊天，我们聚在一起也不会引起怀疑，这才放宽了心。杀人并非最优选，但一定要控制他，才能改变避难所的规则。而且那个人多疑，庇护所又人多眼杂，这件事急不得，还得从长计议。避难所里除了搜救队，他身边还有专用的保镖，一旦出门就不远不近的跟着他。而且那人野心这么大，难保没有其他自保的招数。好，听你们安排。丧尸病毒爆发第65天，我们发现原来淋雨会生病，先前冒雨外出的人高烧不断，性命堪忧。已经确定雨水也发生了一定程度的变异，所以整整1周避难所都没人再敢外出。随之而来的麻烦就是普通人的物资见底，生存艰难。丧尸病毒爆发第71天，黑雨依旧没有停止，我们不能再等下去了。小胖用卡牌兑换了一个投影仪，连接在他的平板上，展示着整个避难所的3维结构图，开始讨论计划。那人很谨慎，随时都有保镖在旁边，我们只能提前埋伏进电影院，在他看电影时控制他，不过需要潜伏2个小时以上，陈哥会带队。商场的供电装置在地下，平时有3个人看守，但每隔10小时就会换班，那时会有5分钟间隙，我们需要无声无息的接近掰下总闸，并确保彻底切断电源。李东紧紧攥着妻子的手，坐在角落，身形消瘦但眼神坚定。早在看透那位老师的野心之后，他就选择加入了我们。潜伏和切断电源都不算复杂，但要如何确保行动失败后其他人的安危呢？一旦失败，对方群起而攻，哪还有办法逃脱？我沉默了一会说道：不能失败，一旦失败就会全军覆没。
如果不是雨季大家都没办法外出，食物缺乏严重，我们也不至于如此冒险。周成想到地下车库里密密麻麻排队等兼职的人后也没再说话，计划一遍一遍推演敲定细节，但毕竟是第一次面对这种状况，我的中二魂虽在燃烧，但更多的还是不确定。整整4个小时过去，众人才散开，收了投屏准备填饱肚子。周成一行人没有食物，每次送过去也麻烦，索性每到饭点大家都聚在一起统一吃饭。小胖经常帮厨，举手投足间也有了几分大厨的气势，竟然指挥我去楼下接水。避难所水资源紧张，只有1楼供水处能接水，一张扑克牌5升水。周成跟我一起提着空桶下楼，但刚走下扶梯便看到大头惊慌地往我们这边跑。快来人，快来人啊，都带着武器下来，丧尸闯进来了。周成和我对视一眼，立刻放下水桶冲回楼上。怎么回事？丧尸怎么会跑进来？难道没有人看守大门吗？也有可能是故意放进来的，因为食物不多了，得清理一些人，不然就10几个丧尸怎么可能进得来？可恶，计划要提前了。我把大家召集起来，陈哥拿出了准备好的武器，都是之前临时削尖的铁管，还有菜刀和几把从保安室搜来的警棍。这是混乱的好机会，但也可能是陷阱，大家一定要小心。我跟你们一起去。不，你们留在这里，组织好其他人一起杀丧尸。我不希望任务成功后，避难所却变成了丧尸的领地。好，听你的。黑雨敲打着商场玻璃幕墙，发出持续的闷响，楼下传来尖叫和奔跑声，夹杂着丧尸的低吼。我们迅速分成2组，陈哥、周成带一队人去电影院方向埋伏，我和小胖带着其他人去地下切断电源。李东和周成的几个朋友则混入慌乱的人群中，准备在断电后制造更大的混乱。通往地下的过道阴暗潮湿，应急灯因电压不稳而闪烁不定。我们贴着墙壁缓慢下行，能听到楼上的骚动越来越响。但就在这时，小胖突然停下。不对劲，地下看守应该有3个人，但现在太安静了。话音刚落，一束强光打在我们脸上。我就知道有人会趁乱搞事。3个人影从阴影中走出，为首的是管理者身边的保镖之一，另外几人手中握着改造过的长矛。看来管理者早有防备，增加了地下室的守卫。识相点，放下武器。管理者说了，活捉有赏。我悄悄将手伸向腰间，那里别着一把磨尖的螺丝刀。我快速扫视周围环境，狭窄的楼梯间，我们5人挤在一起，几乎没有战斗空间。就在这时，外面一道闪电劈了下来，声音响彻了整个避难所，这吸引了守卫片刻的注意力。我猛地将背包扔向守卫，同时大喊：快跑！我们转身冲回1楼，但楼上的情况更糟，丧尸数量已经增加了20几只浑身湿透、皮肤呈灰色的丧尸正在追逐惊慌的人群。原本负责清理丧尸的保镖就站在2楼栏杆旁，冷漠地看着下面的混乱。丧尸果然是故意放进来的，为了清除反抗的人。电影院传来枪声，陈哥那边已经行动了，必须切断电源。小胖，还有其他路吗？小胖点头，带我们绕到安全通道，这里的门通常锁着，但小胖用一张卡片轻易撬开了锁，这是之前探路时发现的备用通道。通道狭窄且堆满杂物，我们弯腰前行，每一步都异常艰难。小胖突然停下，指着前方，那里是发电室后门。透过门上的小窗，我们看到发电室内只有一名守卫正紧张地盯着主门，显然被外面的骚乱吸引了注意力。我轻轻推开门，蹑手蹑脚靠近，守卫听到声音转身，但螺丝刀已经抵住他的喉咙。别动，我们只切电源。守卫僵住，小胖迅速冲到总闸前，毫不犹豫地拉下了所有开关。瞬间，整个商场陷入黑暗，只有紧急出口的绿色微光和窗外暗沉的天光提供着微弱照明。尖叫声、奔跑声、丧尸的低吼在黑暗中交织成恐怖的交响。电影院方向传来更多的枪声和打斗声。成功了，但现在怎么找到陈哥他们？黑暗中，一只手突然抓住我的胳膊，我差点惊叫出声，但熟悉的声音响起：别怕，是我，是大头，被周成救下的那个人。我知道你们想要造反，也知道你们不相信我，因为最近跟你们走的有点近，老大已经不信任我了，在外面的时候就想杀了我。既然这样，我不如一起加入你们。你说什么？你知道我们要造反？
其实我也是听其他人说的，老大突然把人召集起来，还加强了守卫，说是要清除反抗的人，怕我给你们报信，所以才要除掉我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陈哥他们去电影院可就危险了。你知道哪里有近路可以去电影院吗？跟我来，我知道一条近路可以直接去电影院。虽然大头暂时还不能完全相信，但现在还是先找到陈哥他们再说。当我们赶到电影院时，场面比预想的更加混乱。电影院里没有光源，只有应急出口标志发出微弱的绿光。陈哥、周成和3名同伴背靠背站在影院中央，形成一个小型防御圈。他们面对的不仅仅是6名保镖，还有2只不知何时闯入的丧尸。管理者被周成用胳膊勒着脖子，挡在身前作为人盾，但仍在挣扎。你们走不出这里的，把老大放开！几人拿着砍刀步步逼近，全部后退，否则我捅穿他的脖子。几人僵持住，没有注意到后面靠近的丧尸。丧尸扑向最右侧的保镖，那保镖反应极快，侧身躲过的同时，用刀砍向丧尸头颅。但另一只丧尸从侧面扑来，咬住了他的手臂，一声惨叫，血腥味在空气中弥漫开来。混乱给了周成几人机会，他拖着管理者向影院侧门移动，那是通往放映室的狭窄通道。陈哥守在通道口，用铁棍击退试图接近的几人，我紧随其后，斧头砍向最近的一名保镖，被他举刀格挡。在黑暗中战斗全靠本能和微弱的光线判断位置。小胖没有加入正面冲突，而是从背包里掏出一个手电筒，那是他用卡牌兑换的物品之一。他打开强光模式，直射保镖们的眼睛。我们早有准备，在强光亮起的瞬间闭眼或转头。保镖们猝不及防，被强光晃得暂时失明，动作顿时迟缓。我们抓住这个机会离开影院，将管理者拖进了放映室通道。另外3名同伴迅速跟进，最后1人进入后试图关门，但1名保镖已经冲到门前，用身体卡住了门缝。小胖立刻冲过去，用整个身体的重量撞向那扇门。门后的保镖痛呼一声，手被夹住不得不后退，门砰的关上。陈哥迅速用铁棍穿过门把手，暂时封住了入口，但剩下的5名保镖和2只丧尸还在外面。不，现在是3只。那名被咬的保镖已经开始抽搐，变成了丧尸。我们猫着腰沿墙壁移动，突然放映室的门打开一条缝，是大头，快来这里！我们迅速钻进放映室，把门重新堵上。放映室内空间狭小，堆满了老旧设备和胶卷盒。管理者被捆在椅子上，嘴被胶带封住，但眼神依然凶狠。陈哥手臂上有道伤口，正在渗血，一名同伴在帮他包扎。小胖检查着门外的动静，保镖被困在电影院和丧尸打起来了，暂时不会追来。你们怎么样？电源切断了，我们差点被抓住。他知道我们会来，在电影院安排了人偷袭，如果不是周成把他控制住了，我们恐怕就倒在电影院了。听到有埋伏，我已经不意外了，连大头都知道我们要造反，他们又怎么可能不知道？还好我们来得早，还挟持了他。等一下，他为什么这么镇定？我们看向管理者，的确，尽管被绑着，他眼中却没有恐惧，反而有一丝诡异的得意。陈哥撕掉他嘴上的胶带，你在等什么？你们以为控制了我就能控制一切？我有备用计划。什么备用计划？你们很快就会知道。突然，门外传来一声巨大的撞击声，接着是玻璃破碎的声音。不好，这里也有埋伏。就在这时，放映室的小窗被外面的人砸碎，一只手伸了进来，手中握着一个冒着烟的东西。快跑！是手榴弹。不对，不是手榴弹，是催泪瓦斯。那东西落地后，迅速释放出浓密的白色烟雾，刺鼻的气味瞬间充斥狭小空间。是催泪瓦斯，快捂住口鼻！烟雾让我们剧烈咳嗽，眼睛灼痛流泪。门被撞开，几个戴防毒面具的身影冲了进来。我们试图抵抗，但在催泪瓦斯的影响下，几乎毫无还手之力。同伴都被打倒在地。就在这时，人群中一个熟悉的声音响起：“怪蛋，快起来，我们还有机会，这里有我们的人。”是茉莉，居然是茉莉！他混在了敌人人群中，一瞬间，原本负责牵制我们的几个人转身跟其他人打了起来。大家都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吸引了注意力。我大喊还有机会，我、陈哥、周成以及其他几人
几乎是同一时间挣脱束缚，扑向了保镖，强忍着眼睛火辣，用尽全力把他们的防毒面具摘了下来。场面瞬间从几人的乱斗变成了狰狞、呼喊、呛鼻的闹戏。烟雾慢慢消散，外面传来脚步声，很多的脚步声。管理者眼中闪过希望，但紧接着他笑容消失了。门被推开，是李东和另外几个朋友冲了进来，个个带伤，但神情振奋。1楼控制住了，大部分保镖要么投降，要么被丧尸解决了，普通人都站在我们这边。太好了，等我先处理好这里的事情，我们一起去商场大厅。我转身找到红衣女人，谢谢你，还好你及时带人来支援。不用谢，我也不全是为了帮你。对了，老板娘现在还好吗？她在哪？怪诞，原来你们认识啊，难怪你让我去找红衣小姐姐帮忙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说来话长，等有空我再跟你解释。现在商场聚集了很多人，不知道以后该怎么办。我们先去商场。我们带着商场原来的统治者回到商场1楼时，景象与离开时截然不同。尸体已经被移走，受伤的人正在接受简单处理。更重要的是，人们不再恐慌逃散，而是有序的组织起来。有些人拿着自制的武器守卫入口，有些人在照顾伤员，还有些人在分发所剩不多的食物和水。2个小时后，商场大堂，所有幸存者聚集在此，大约120人，个个面黄肌瘦，眼神中交织着恐惧、愤怒和一丝新生的希望。管理者被绑在中央，我站在他旁边，坚定地说着：26天前，我们来到这里寻求庇护，我们上交了所有物资，以为会得到公平的对待，但我们得到了什么？受排挤、受压迫，还有低人一等的等级制度。而今天，我们还差点因为一个人的野心而全部葬身尸口。这个人就是长期以来压迫大家的人，他自己享受着优等待遇，吃着可口牛排，住着堪比5星级的住所，明明可以通过商场设备联系外面的军队救援，但他却选择了隐瞒，在这避难所里当上了土皇帝，而我们却要为了一个小小的面包，冒着生命危险去杀丧尸，甚至不惜抢夺其他人的物资。终于，今天在大家的努力和勇气之下，推翻了他的统治，而现在由你们决定他的命运。投票结果是压倒性的，管理者被关了起来，等末日结束后交给法律处理。虽然大部分人都想把他丢出去喂丧尸，但我们并没有这样做。他固然可恶，但他在末日爆发后实施的一系列决定，确确实实让避难所里的人安全存活了这么久。只不过被权力冲昏了头，留他一命也是老板娘的意思。晚上我被红衣女人带到商场顶楼，我还是第一次来这里，平时都有保镖驻守。路上我终于问出了困扰我几个月的问题。提醒我丧尸爆发的短信是你发的吗？是的，是老板娘的意思。那我知道了，原来一切的一切都在老板娘的计划之内，就连我也被算计进去了。你放心，按计划行事，我们的人会去接应你，万事小心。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要让我们离开超市去避难所？我现在还不能告诉你我的身份。来避难所，这里有你想知道的一切。可是外面全是丧尸，超市很安全，我为什么要去避难所？那我给你一个必须离开超市的理由，不出1个月，就会有一支几十人的小队去你所在的区域搜寻物资，这些人会不择手段把物资带回去。你自己想想到时你们的处境会怎么样？我凭什么相信你？你可以不相信，但你只需要知道，这一切都跟老板娘有关。老板娘，她还活着吗？怪诞，我们真的要离开超市去避难所吗？这里不是挺好的吗？超市的食物虽然够我们几个人活下去，但毕竟超市在末世里太明显，太容易被人惦记。没错，现在虽然暂时安全，但只有我们几个人，守不住这么多食物的。一旦被人惦记，我们以后都要过担惊受怕的日子。而避难所还有一个好处，就是会成为军队救援的首要目标。好，那我们一起去避难所。原来如此，一切都搞清楚了。我如愿见到了老板娘，除了感谢她把超市留给我，还弄清楚了避难所的前因后果。原来这家商场本来就是老板娘的，她通过内幕消息得知了丧尸病毒即将爆发，
和被我们挟持的管理者一起改造了商场，临时变成了避难所。只是后面因为理念不同大吵了一架，老板娘觉得在力所能及的情况下，尽可能接收避难者，可以组织大家一起维护商场的安全。因为1、2个人的能力有限，没办法应对未知的危险，只要积极跟外界联系，商场里的食物肯定可以撑到救援到来。而男人却认为，如果一直这样下去，人只会越来越多，越来越难管理，食物也总有一天会被吃完，谁也不知道末日会持续多久，凭什么要把食物分给一些废物？最终老板娘被软禁起来，管理权被男人掌控，而红衣女人是老板娘的司机兼保镖。在老板娘离开超市的时候，她在车上见过我一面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第一次来到避难所的时候，红衣女人盯着我看，那时候她就认出了我，短信就是老板娘让她发给我的。再后来，我们要造反的计划泄露，红衣女人主动找到茉莉，伪装在了那群人当中，等待合适的机会。这就是事情的前因后果了。这次丧尸事件结束后，我们想办法联系外面的军队，并成立了新的管理委员会，由我、周成、小胖、茉莉、李东和几位在混乱中表现出勇气和领导力的普通人组成。我们重新分配了物资，制定了相对公平的配给制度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们开始教每个人战斗和生存技能，不再有搜救队和普通人的区别。小胖改进了发电系统，保证基本电力供应。我们还清理了商场顶楼，开始尝试用容器接雨水进行净化实验，种植一些蔬菜水果。当然，在确定安全之前，没人敢直接接触那些黑色液体。第88天，外出探索队带回了令人高兴的消息，城市里的丧尸似乎发生了变化，他们的动作变慢了，有的甚至开始蚕食其他丧尸。更令人惊喜的是，丧尸在长期没有进食的情况下，大部分都开始腐烂，接二连三的倒下，被植物覆盖。我们加固了商场的防御，设置了更多警报和陷阱。第2天，陈哥、茉莉和我回到了之前待过的小超市，这里还是跟走之前相差不多，最大的区别就是丧尸少了不少。都88天了，别说活人了，就是丧尸也都死得差不多了吧。感慨完，我们带着一小部分物资准备返回避难所，但就在这时，我听到一阵广播声音从远处传来，紧接着好几架无人机从头顶飞过。搜救军队正在逐步清理城市的丧尸，预计1周之内到达本市，请市民朋友耐心等待救援，届时会有食物、医疗物资送达，请大家坚持住，不要放弃希望。